昨晚不是放了很多排钩嘛，30枚，等下我们就过去收一下。昨晚抓的9节虾，还活着，没有问题。今天有鸡钓的兄弟过来，我们就坐他船去旁边那个岛钓一回，然后我们就拿这个虾给它漂虾，看能不能漂到鲈鱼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些鸟怎么样了。飞走了，飞走了啊！这样子的话最好了。我们现在就去收我们的这个排钩，不叫报复。剩下钩没有，没有，一条都没有吗？不会吧？啊？是不是排钩不能晚上放啊？晚上螃蟹多啊，这样搞的不行的哦。晚上啊，那个螃蟹太多了，被螃蟹吃完。OK， 兄弟们，我又把这个渔网铺在这里，直接铺过去。就是那个串钩也挂了双重保险，稍作调整，等下就开始钓鱼了。啊，兄弟们，这个彩票呢，现在就用火烤了一下，现在就是好像可以嘎了。这样子的话，现在已经时间过去了1大半了，我们就一次性嘎个15张，嘎完之后我们就去钓鱼，哈，搞不好就是直接中个100万，我们就直接退出钓鱼界。我先拿椅子出来，这个外面太热了。我这个钓鱼啊，折起来非常小，而且很轻。有个20，哎，怎么说？兄弟，有个这个笼子，有个笼子20，不错，就一个20。第2张没有，第3张看一下啊。哎，来了，一个龙，50，兄弟们，哎，3张中了70块，这不得发财了吗？20，啊，90块了。这边挂了15张，中奖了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张，目前310，600块钱，好像没赚。这几张没中的，我们再检查一遍啊，不要有漏网之鱼。2、3、4，没有，还有接下来的每一天嘎1张，这里，希望给我个100万，这里。嘿嘿，啊，附近鸡钓的兄弟过来接我了。啊，兄弟们，我现在坐上了这个粉红游艇，看见没？我跟大房，然后还有2个兄弟啊，他们给我搞了这个，看见没？救生衣，安全第一，还有蹬胶鞋啊。现在我们就去旁边的一个小岛屿钓鱼，现在出发了。我们现在就到达了地方啊，感谢这位兄弟啊，还有一个兄弟在陪我钓，他教我，他说我在鸡钓界我从来不关注别人，我就关注你。怎么说兄弟？哎，我在鸡钓界有不少粉丝了，你小看我，对不对？今天这个位置潮水各方面的不错，绝对暴富啊！借了这个兄弟的这个打养的，给他养着，昨晚扎的没有问题。现在就给它尬上去啊，然后纸先用到了8号，钩子呢是很大的钩，看见没？这样尬可以吧？哎，对，那个头脑不要给它挂动。看这依然是这个2米多的范小黑啊，来吧，我就在这里漂一下，漂个3米啊，不要3米，高里头2米半，没问题。这位兄弟他在鸡钓啊，打窝。钓一些雕刻类啊，黑雕啊、黑毛这些。我呢今天就只漂虾，反正有就有，没有就空军，没问题，兄弟。这个漂虾漂一会就要换了，但是我们不要浪费，自己吃掉。先挂一只，好好来。
不行啊，这大的中午了。我操！这个牛逼了吗？哎呀，我飘虾，你这样搞得我都不想飘。你再上一条鱼，我就开始也鸡叫了。啊，这个飘虾可能没那么简单。厉害！啊，他说他也是第一次钓到这么大的，我们给他做个纪念，也感谢他给我带来了这个救生衣，还有冬胶鞋。啊，穿上这个东西，我就可以肆无忌惮的在这个礁石上这个飞檐走壁了。哎呀，过来也就钓了几条19公，现在就是2个杆子都换漂虾，搏大的，能搏到就搏，搏不到的就算了。好了，回去收网，收我排钩。现在我们就回到我们的这个庇护所，跟大黄啊，就是我今天其实也钓了很多，我都给这位兄弟了，我不要，算了吧。我是不是钓了很多啊？很多，起码啊，你看见没？这兄弟的表情就是一点都不假，还是有点掉机的吧？啊，去旁边岛搞了一整天，啥也不是，就是海钓资源没你们想象中的。那兄弟他就是低钓了几年了，就第一次钓了这么大的，就钓了一条。然后现在正在退潮，我们拆个快递，然后就准备去收网，估计还有串钩，估计真的不得了了。感觉又是酒镇这个快递。贵州遵义，不会是茅台吧？真的是酒量的，没有信兄弟。现在戒酒兄弟，我要生孩子了啊！不打电话了吧？不打电话了吧？这酒的话就是留着，我也不喝嘛，这样可以吗？太多厌恶了，难受死了。俯卧撑又欠了2天，在这里感谢兄弟寄了2瓶酒过来啊！虽然说我现在暂时不能喝，不代表以后不能喝，生了2胎不就能喝了吗？是吧？大黄，你个傻狗，收网了，我们就发财了嘛，兄弟们！这个这么多钩，这么长的网，发富了！今晚不管是晚点扎9节虾，还是今天的渔获，它绝对是我上岛以来最多的一次。你也不要说靠杆子去钓，啊，这个人能力有限，这资源不好。走，螃蟹一个，一条不知道什么鱼，哎，好。这个螺这么大，黑鲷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个，啊，这么小。现在我们去收一下那个排钩，看能不能收几条。然后现在天黑了，我们就扎点9节虾，然后再搞点海螺。今天就海鲜大餐。你外面就是那种，你就外面几百块钱你吃不上的，我必须给你们安排一顿。走，钓了一条19公，这里一条，呼呼，这一条大的，什么玩意儿？还活着，一条，怎么说，兄弟们，这是不是钓技啊？大黑毛。好，这条黑毛又可以下鱼竿了。这19公太小了，我们就自己吃掉。然后去抓点9节虾，实在不行晒点虾干，9节虾干给兄弟们寄一下。我现在在买到沙子里面去。啊，这虾来了嘛，抓住它，抓住它头，别让它动。我差一点点，怎么说，兄弟们？
这里一只，埋下去了，看见没？啊，好 ，OK。怎么说？这里有一只，看见没？等它眼睛埋下去，完全好 ，OK， 可以抓了。满满一大盆，这个螺捡了很多，今天这个我跟你讲最好吃了。兄弟们啊，这个自助餐也不过如此啊！先来条，这个不知道是什么鱼，这里沾一下酱油，真的，这个肉质太美妙了。今天应该捡了差不多5斤这个辣螺，我只有利用岛上的资源，它以往是捡的，我就可以把它利用起来，合理吧？其实很难的。要虾的话，本来想钓鲈鱼，然后最近这些钓友都说他们出来钓鲈鱼都钓不到，何况我没他们那么多这个装备这么专业的，所以就算了，抓到的就接下自己吃，补一下身体。日子越来越好了，兄弟们，今天就这样了。